大家好，我是老司机，欢迎来到美股老司机课堂。老司机带路，股市不迷路。更多 VIP 会员服务，请添加客服老师进行咨询。那么今天呢是周二盘前，咱们继续跟大家分享一下短线的机会。那么打开加可能缠论软件，咱们来看一下。首先看一下昨天周一的时候盘中比较热门的一些股票。咱们看一下，点开盘中热门，咱们就可以看到这些股票呢都是昨天盘中的时候交易量比较大，或者说交易比较活跃的股票。咱们看一下，其中呢有 ADI， 还有呢咱们看一下英伟达。这些英伟达咱们说了，尿性比较足，它能沉得住气，也就是说沉得住气就是在积蓄更大的能量，未来它肯定会有一个不错的涨幅。而 APP 呢也刚好是出现了回落下来的情况，这种机会其实是很明显的，特别是在小级别上，包括 SHOP， 咱们之前呢也是给大家做过提示，特斯拉 SMCI 包括 MST咱们看一下，这些都是咱们经常讲的，所以说抓住热门，咱们只要看这个盘中热门，如果是在盘前的话，咱们就看盘前热门就可以了。包括现在盘后，咱们看一下盘后热门，虽然说是盘后，但是它属于热门的，咱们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也就是说周二咱们可以关注一下这几个票。这个 ECM 呢，咱们看一下，它是下跌的，财报公布之后下跌，说明指引肯定不好，所以说接下来可能还会有继续新低的可能。而其他的股票呢，咱们可以去看一下小级别到底有没有机会。那么接下来呢，咱们来看一下大盘指数。大盘指数的话呢，像纳斯达克指数的话，咱们直接看到它的分时图。那么从分时图上来看，昨天呢是有一些短线的机会的。咱们看一下，像这种短线机会，它开盘的时候冲高再回落，这里其实就有一个倒 V 的短线机会了。加上这种海底捞月的历史大底，咱们看一下海底捞月历史大底，它一定会出现反弹的情况，因为它总体情况已经到达了历史的高位或者历史的低位了，所以说反弹一下也是应该的。包括这种情况大底的位置，当然这种空头的机会咱们就不说多，因为空头的话尽量少做，当然比较稳健的机会咱们也可以操作一下。咱们再看一下这种机会，其实都是对应着我们的底部信号的。海底捞月的底部信号就是告诉你这个位置它有一定的反弹或者反转的可能。那么从昨天的收盘情况来看的话呢，咱们也可以看到有很多股票呢其实也是出现了回落的情况。那么像美股三大指数的话，是在盘后的时候出现了集体上涨的情况，虽然说幅度不是很大，但是呢科技股居多的纳指呢收涨是 0.27%， 这里的情况呢就是纳指的话是代表的是科技类的股票，所以说科技类股票是值得咱们关注的。那么本周呢交易时间也是比较短的，周四市场将因感恩节休市，周五的话就提前结束交易，所以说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咱们也要谨慎一下。接下来咱们看一下 SPY 从分时图上来看，这里就是以空头为主啦。当然咱们看一下，像这个位置的话呢，刚好就是一个红色的中枢，对应的肯定就是空头。之前咱们也说了，SPY 600点如果上不去，你就会有空头的机会，所以说刚好这个位置咱们对应过来，刚好就是599 600点附近，所以说咱们提示的这个600点呢还是比较接近的，所以说在600点上不去，而且叠加的是红色中枢，股价位于红色中枢之上，这一波空头肯定是可以拿到的。而且咱们看一下，这里是 A 中枢，这里是 B 中枢，刚好有一个离开段，所以说595这个位置就是咱们关注的重点了。595跌破，咱们有可能就要看到590的位置。如果说595站稳，
它这里来一个缠论一买的话，那么它就有可能会反弹或者变成反转，继续上冲600点的位置。所以说从大盘上来看的话呢，目前特别是纳指不用去担心太多，科技类的股票还是存在一定的机会的，而标普呢刚好就是处于这2个点位之间进行运行。目前来看呢，有一个不好的消息，就是说特朗普呢已经宣布对中国商品额外征收 10% 的关税。这个消息一出，那么中概股的公司呢将会是受灾群体，所以说接下来中概股的一些股票咱们还是尽量去少碰一些，因为增加关税对于这些股票来说肯定是有一定影响的。所以说大盘目前来看的话，谨慎对待，加上本周交易时间比较少，咱们也要控制好仓位。那么接下来呢，咱们继续来关注一下比特币概念的一些股票。那么对于比特币概念的一些股票呢，近期很多同学应该也是吃到了肉的，但是懂不懂止盈，能不能获利了结是另外一回事。当然呢，这几个股票近期呢，它也是有一定的利润空间的。咱们来看一下，像咱们近期讲的 MARA， 昨天呢是收涨的，包括 SOXL， 咱们说半导体之前也提示了有机会，所以说这个新赛道咱们也可以关注一下。PLTR、MSTR 咱们看一下 COIN， 这种其实都是比特币概念的，近期也是给出了比较精准的点位。SHOP 咱们看昨天涨幅 3.78%， 截至收盘的时候，刚才咱们这样看盘中热门的时候就有 SHOP 的在列，所以说 SHOP 今天周二咱们依然可以继续关注一下，包括 TNA 咱们看 TNA 昨天涨幅也是不错的，所以说 TNA 今天咱们继续关注，因为咱们做短线和超短线的话，必须要找最热门的股票来进行操作。如果说是那些半死不活的，或者说趴在地上起不来的，这些做短线是没有任何意义的。首先它的交易量可能会很小，所以说交易量小，股价波幅就很小，所以说短线有可能会当日进去甚至出不来，或者说能出得来利润空间也会比较小，所以说咱们要做短线和超短线就必须找最热门的股票，从我们刚才讲的盘中热门、盘前热门、盘后热门的列表里面去寻找就可以了。那么在开讲之前呢，咱们先来关注一下比特币的一些新闻。那么咱们看一下，像比特币的话呢，咱们前面也说了，10万美刀它会是一个门槛，所以说10万美刀冲击10万美刀未果，比特币就跌穿 9.3 万美刀。而 MSTR 呢，还有华尔街2个机构力顶，这种情况的话呢，有可能就是MSTR 会出现一个倒车接人的动作，也就是说随着比特币回落下来之后， MSTR 又形成了一个新的买点，所以说包括比特币在内应该不会表现得太差，10万美刀应该还会继续冲击，所以说回落下来就是机会。咱们看一下比特币获利了结的情绪比较浓烈，延续周末的下跌，所以说像这种情况的话，比特币涨上去了赚钱了，肯定是要卖出的，所以说它获利了结的情绪是比较浓烈和很正常。那么近期比特币回落呢，是消除超买的急需回调，而不是说反转走低。反转走低这种概率比较小，所以说它属于超买的急需回调，是一种正常的回调。这种回调结束之后，肯定还会继续上冲。所以说关于比特币的一些行情和机会，咱们也可以看一下。那么像这种情况的话呢，比特币这里是日线图，那么从日线图上来看，这个位置刚好就是9万美刀，8万5千美刀到9万美刀附近，这里有一个交易的密集区域，这里就是第一支撑位。如果说没有跌破第一支撑位，它还会继续上冲10万美刀的整数关口。所以说，但是呢，
一旦跌破的话，就有可能出现一个比较惨的情况。咱们看，那么从上面跌下来，这里是没有任何支撑的，所以说下方很可能会回到75000美刀附近，所以说咱们也不要惊慌。所以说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它是长期的，因为这里是日线图，它至少是一个中长期的机会，所以说咱们不要惊慌。其实回落的越低，咱们拿到的筹码就会越廉价。那么这里呢是比特币的5分钟图，咱们看一下，从这里回落10万美刀，这里回落下来，这里又形成了一个反弹的情况，到底能不能成为反转？假如说刚才咱们所讲的85000到9万美刀这个位置没有跌破的话，它还会继续冲击10万的机会，而从这里上来93000左右冲击10万也是很正常的情况。所以说近期来看的话，比特币概念的股票咱们依然可以关注，只要回调有机会，咱们可以继续布局多头。接下来咱们就来看一下比特币概念这几个股票的一些短线的机会。咱们先来看一下 MSTR， 咱们看短线就看5分钟或者3分钟就可以了。像这种情况的话呢，咱们可以看一下，这里5分钟对应的刚好就是一个紫色的空头，所以说在上方这些位置是叠加了3脉的，3脉叠加紫色，咱们就可以直接开空。它上方的压力也是很明显的，第一压力位在这个422附近，第二压力位就是在450附近。当然这些位置看起来也是比较远的，但是 MSTR 波幅是比较大的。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它肯定首先要跌破这个位置，然后再跌破这个位置之后才会出现向上的机会。所以说对于目前比特币回调的当下， MSTR 属于比特币的影子公司，而且是直接持有比特币的，目前肯定是先以空头为主。咱们看一下，像 MSTR 盘后已经跌破了400的整数位置，所以说它接下来这2个位置就是它考验的机会了。所以说咱们从5分钟上来看，短线咱们就应该知道方向在哪里了。咱们打开多图模式，咱们可以看一下，像这种多图模式的话，咱们可以看一下两个图形。所以说这里是5分钟，这里是3分钟，那么咱们调到3分钟。像这种情况的话呢，它5分钟、3分钟都是出现了紫色的空头形态，这种不用说了，肯定先空，再考虑到达支撑位再反手。所以说短线应该是空头有机会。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 COIN 近期咱们也给大家做了提示了，像这个位置在30分钟上打开主力趋势线的时候，它是刚好回踩到了主力趋势线的，所以说这种情况根据软件的提示咱们就能得到，这里应该就是一个支撑的位置，但是能不能支撑住就是另外一回事。所以说300的整数关口就是我们需要关注的位置了，300点如果说能支撑住，它就会出现反弹的情况，甚至反转，但是支撑不住的话，就会形成一波空头的比较惨烈的下跌。所以说咱们可以看一下，从5分钟上来看，5分钟上来看呢，它也是关注考验300点的整数位置，但是呢咱们看一下300点大概就刚好处于这个位置附近，而这里是紫色的空头形态，紫色空头形态它要跌破这2个点位，随后还要跌破这里之后，它才算构筑成功，所以说它至少还要有一个离开段。那么从技术面上来看，短线咱们就以空头为主，咱们看一下上方315就是最好的压力位，所以说在压力位做空应该还是比较稳健的。因为咱们看一下盘后的时候已经是跌回到了305附近，大概就是这个位置，所以说按照目前来看的话，短线咱们布局空头会比较稳健一些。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 MARA 呢，近期它的股价涨跌也是比较反常的。那么像这种情况的话呢，咱们可以看一下，它根据趋势线来看，它是出现了一个短线的机会的。咱们看
短线机会刚好在两根趋势线的底部，咱们看一下一个上升的通道，从前面开始，这里开始站上通道开始，第一次触碰，然后这些也算是接近触碰，包括这些触碰，这里也是，它随后都在通道里面进行运行，而这个位置刚好出现了海底捞月的小底，所以说这个位置应该是以短线的多头为主，不管它怎么回调回落下来，咱们就可以开仓进行布局，至少抓它一个日内短线的多头。上方呢，咱们就看到这个位置大概就是28左右，如果说你想要激进一点的，也可以看到这里的高点，这里的高点大概就是29，所以说日内短线的话还是比较好抓的。咱们根据缠论结构还有我们的所划线工具来进行分析的话，这里其实也是两个刚好扩展的位置，就是我们所说的超强势的信号，所以说短线应该有一个多头的机会。接下来咱们再来看一下像 SHOP， 咱们看 SHOP， 刚才咱们在短线那个盘中热门的时候已经看到了，所以说它昨天出现了热门，而且盘后也是热门的，咱们就必须得继续关注它。咱们看一下，按照标准公式来看，其实也不难，一个小 A 进入段，大 A 中枢，小 B 段，大 B 中枢，这里刚好是下上下，刚好是 B 中枢的构筑成功点。这个位置如果说今天开盘之后出现海底捞月的话，你就给我上车。这个位置直接开干，绝对没有问题。上方呢就会突破这里的位置，咱们可以看到113这样，只因为这里想要走势必完美，它一定会走出一个小 C 段的离开，所以说按照这种方式进行布局的话，其实不难。咱们按照这种方式布局，加上我们叠加我们自己的一些指标，比如说是波段王，或者说其他的能量趋势，包括结晶买点来看的话，其实就很清晰了。特别是我们看 MACD 的话，应该大部分同学都会使用 MACD。MACD 现在双线准备穿到零轴下方，也就是我们所讲的这里回调下来有海底捞月底部信号，就像这种一样，有底部信号之后，它就会出现反弹。这个位置也是一样的，当双线穿到零轴下方形成金叉，它就是提示你捡钱了，多头机会了。所以说咱们可以看一下，大概是110、109、108附近。然后咱们来看一下 PLTR 的话，在盘中热门的时候咱们也看到了啊，所以说从5分钟图上来看，咱们看一下，不用讲太多，咱们讲过很多的机会，就是说像这种蓝色的多头信号，蓝色多头信号出现之后，再叠加一个绿色的中枢，这个就是给你再次上车的机会。所以说像这里跳空高开，缺口已经回补了，所以说回补完之后，股价依然在这个绿色中枢的下方，并且出现了2次的底部信号。咱们说了，底部信号出现的越密集，说明它的买点即将来临的越快。所以说出现2次之后，假如说这一次它还没上，假如说还有第3次，那好事不过3，肯定是会有出现这种情况的。而目前根据现在的价格来看，这个位置其实已经可以布局多头了。所以说上方咱们先看65到66的位置，然后呢再看这里的高点68左右。所以说这个短线机会应该是可以吃到肉的。接下来咱们看一下 SOXL， 咱们说了前面大方向都给大家做过分析了，如果说跟着我们前面的机会进行布局，这一个蓝色多头的暴涨机会你肯定可以拿到了，因为大概是 SOXL 在25的位置左右的时候，咱们就给大家做提示了，说应该会有一个反弹，大概看到28或者30的位置。咱们看这里形成一个蓝色多头信号之后，马上到达30的位置，
假如说你布局的话，绝对是可以吃到肉。那么像这种情况的话呢，咱们可以看刚才讲的一个蓝色的多头信号中枢加一个绿色的小中枢，其实就是等待你第二次的机会。这个位置咱们目前如果说不想上车是可以等待的。咱们可以看一下这里的缺口没有回补完，而它的第一支撑位就在缺口下方，所以说咱们可以考虑等待 28.5 附近，也就是回到这个支撑的时候，咱们再考虑布局一个多头。如果下方海底捞月的底部信号还有柱体提示的话，这个位置就相对来说会比较稳健一些啦。MACD 这种就不用说了，它出现零轴底下的金叉，它就一定会上涨，所以说这个机会咱们可以等待一下，回到这里我们就布局多头。因为近期包括英伟达来说，咱们说尿性十足，它沉得住气，也有就是说可能会正在累积下一次的暴涨机会，也就是咱们尽量在底部进行布局，等待它的暴涨，税后新高就可以了。接下来咱们来看一下 TNA 的话，昨天老师也做有提示，它昨天涨幅还是相当不错的。咱们可以看一下，像这种机会，只要你是高级 VIP 会员里面的会员，你就可以及时领到这种操作点位。那么昨天跳空高开，随后再回落，再来一个3买，确认这波还要上涨，所以说继续拉上去。像 TNA 的话，作为这种中小盘股，特别是近期来看的话，它会有很多的机会。咱们不单只说是操作一次就完了，这种机会很容易捕捉。咱们看一下，每一次出现海底捞月的时候，它都伴随着一波上涨，而且涨幅还不小。咱们看一下，涨幅还不小，所以说这个位置咱们关键就是等待它这个位置是不是会出现一个海底捞月的底部信号。底部信号咱们只要在这里选择就可以了，包括 MACD， 假如说它有一个金叉的话，这就是黄金坑的位置，短线黄金坑，因为咱们看的是3分钟跟5分钟，所以说等待这个机会，咱们依然可以做多。上方目标看59或者60的位置，绝对是没有问题了。而且 TNA 呢，咱们昨天同学们也是获利比较多，所以说这个 TNA 接下来咱们可以继续关注，因为机会很多，而且利好的消息应该也是不错的，咱们持续关注。咱们可以来看一下昨天学员们发回来的交割单还有聊天记录，咱们可以看一下，像这种情况的话呢，肯定是老师做了精准的布局啦。咱们看这里是9月26号加入的高级 VIP 会员，咱们看 TNA， 咱们老师是有做提示的，包括11月11号加入的高级 VIP 套餐，咱们看一下都是可以关注一下 TNA， 对它是利好的。包括咱们看一下这2个票加起来盈利有1000了，所以说盈利其实不难，就是看你怎么去抓对方向，怎么样去踩对这个买入的点位和卖出的点位，只要你把这2个搞清楚了，其实赚钱就是顺带的事情。那么最后呢，咱们再来看一下一些股票的日历。股票日历呢，之前咱们也给大家提示过，本周会有一些股票财报公布。财报公布的话呢，咱们只要关注一些比较热门的股票，市值比较大的股票就行了。那种市值太小的，咱们可以忽略。那么今天星期二呢，11月26号，咱们看一下，像戴尔这个股票呢，它跟科技类的股票是相关性比较大的，所以说它可以去持续关注。按照目前的情况来看，咱们看一下，从5分钟上来看，它的财报来看的话呢，应该也是会利好的。所以说周二盘后发布财报的时候，咱们如果激进的可以考虑赌一个多头，因为从技术面上来看，这里咱们看一下蓝色的多头信号，后面涨了这么多，这里又来一个蓝色多头信号，
赌它突破这里的概率是非常大的，所以说至少要看到150的位置，这个位置已经 147.6 了，所以说它至少要走一个离开段，这里是小 A 进入段，这是大 A 中枢，这里小 B 段，这里大 B 中枢，咱们就赌它这个小 C 段就可以了。好了，那么关于这些财报的话，还有比较大的一些数据的话，咱们可以在这个股票日历这里来观看一下，其他的话呢，也是有很多方法去能够了解到。具体的大概短线机会，咱们就提示到这里，谢谢大家，咱们下一节再见。